川普总统周三在达沃斯经济论坛发表重磅演讲之后，迅速跟北约达成了格陵兰岛协议，随即宣布欧洲8个国家将不再被增收关税。在演讲中，川普总统强调了格陵兰岛的重要的战略地位，指出美国曾是其托管国，2战之后不该将其交还给丹麦。他批评丹麦承诺投入的防御资金，但是并未兑现。川普还爆料了中俄生产的防空武器系统的真实的水平。下面是本台记者张亮、任浩从华府发来的报道。川普总统今天在瑞士的达沃斯的行程非常紧凑，当地时间他宣布跟北约秘书长吕特达成了对格陵兰岛和整个北极地区的框架协议。协议将让美国和整个北约获益，因此川普总统取消了原定2月1号开始对欧洲8个国家加征的关税。白天总统在演讲中强调格陵兰岛地理位置的重要性，宣布不会用武力谋求格陵兰岛。We probably won't get anything unless I decide to use excessive strength and force, where we would be, frankly, unstoppable. But I won't do that. Okay? Now everyone's saying, oh, good. That's probably the biggest statement I made, because people thought I would use force. I don't have to use force. I don't want to use force. I won't use force. All the United States is asking for is a place called Greenland, where we already had it as a trustee, but respectfully returned it back to Denmark not long ago. 川普批评丹麦2019年承诺投入2亿美元加强格陵兰防御，但付诸实施的只有承诺的1%。他说，格陵兰岛的永冻土让那里的矿藏不具有吸引力，但对美国来说，格陵兰岛是北美洲的一部分，地理位置关键。Sitting undefended in a key strategic location between the United States, Russia, and China. That's exactly where it is, right smack in the middle. All we want from Denmark for national and international security, and to keep our very energetic and dangerous potential enemies at bay, is this land on which we're going to build the greatest Golden Dome ever built. 说到美国的军事能力，川普用年初生请委内瑞拉独裁者马杜罗为例，直言中俄的防空系统不起作用。They said, we've got him in our sights. Press the trigger, and nothing happened. No anti-aircraft missiles went up. There was one that went up about 30 feet and crashed down right next to the people that sent it. Those defensive systems were made by Russia and by China. 川普在会上详细介绍了美国在过去1年取得的经济奇迹和国家安全的极大改善。他提醒欧洲可以学习美国的成功。Certain places in Europe are not even recognizable, frankly, anymore. And that's not in a positive way. That's in a very negative way. And I love Europe, and I want to see Europe go good. But it's not heading in the right direction. 川普在达沃斯感谢国务卿卢比奥教会他很多外交技巧。You got liberal Democrats and radical right Republicans to approve him. He's the only one. 川普总统在不同的演讲中都表达了对参加达沃斯的商界领袖、嘉宾和精英们的尊敬和赞美。明天总统将在参加和平理事会成立庆典后返回美国。新唐人电视台记者张亮、任浩，美国华府报道。感谢张亮、任浩的报道。尽管遭到了丹麦以及部分欧洲国家的反对，但是分析指出在北极安全局势升温、中俄威胁不断扩大的背景之下，格陵兰已经成了牵动北约乃至全球战略格局的重要的热点地区。美国总统川普周三在达沃斯世界经济论坛发表多场重磅演讲，聚焦北极战略与国际经贸议题。会后，美国与北约迅速达成格陵兰岛相关协议，并宣布欧洲8个主要国家将不再面临美方拟增关税的措施。川普在论坛中重申，美国不会以武力获取格陵兰，但会通过谈判等其他途径来取得这片北极战略要地。川普指出，历任美国总统长期以来都有意购买格陵兰岛。外界分析认为，购买格陵兰岛无论是从历史、法律和现实层面来看，美国都具资格。美国的实力完全可以占领并且开发格陵兰岛。我们知道，2战是美国诺曼底登陆以后把整个欧洲解放出来的，包括丹麦。没有美国政府，没有美国人民，没有美国军队的流血牺牲，丹麦是德国的殖民地，丹麦是德国的一部分。从现实中看，
北约主要是保护欧洲的，美国投入了大量的军队、物资、金钱，来在北约发挥主要的作用。随着中共在北极的资源开发和俄罗斯北极军事部署，川普总统希望在岛上建造史上最伟大的金琼导弹防御系统来应对中俄威胁。另外，格陵兰拥有丰富的矿产资源，包括稀土元素，对美国科技与国防产业有直接价值。川普总统批评丹麦对格陵兰的投资不足，目前处于无任何防护状态。他强调，唯有美国能保护、开发并改善这片巨大冰原，因此希望立即展开谈判。分析认为，格陵兰问题已不仅是美国与丹麦双边关系，而是牵动北约整体安全与全球战略格局。所以中共呢，过去几次想要购买这个格陵兰的，就是民用机场和这个港口的使用权，都遭到了就是丹麦的拒绝。中共呢，对于格陵兰也是虎视眈眈，那这个也是川普总统一定要控制格陵兰的一个重要的原因。格陵兰问题不是一个简单的格陵兰问题，也不是简单的美国和丹麦的关系问题，这是美国和邪恶轴心的关系问题。我们知道，现在世界上有一个邪恶中心，有俄国、有中国、伊朗、朝鲜，他们最后的目的是想统治世界。如果格陵兰这个地方还像现在这样是个空白，丹麦又没有力量武装这里，防止核战争，那只有美国有这个力量。美国又是北约的主要的成员国，他有能力、有义务、有责任把这个地方来保护起来。在这种情况下，整个北约国家都应该支持，丹麦更应该支持。新唐人电视台记者陈月长春采访报道。川普总统今天在谈及美国经济的时候呢，意外回顾了他第一任期爆发的新冠疫情。他透露，早在疫情的初期，美方就获知中国的武汉出现了大量死人的情况，并再次强调病毒来自武汉。川普指出呢，正是因为掌握了准确的情报，美国才在2020年初就率先对中国实施了旅行禁令。分析认为呢，这番谈话再次冲击到中共对疫情来源的说法。周三，美国总统川普出席达沃斯经济论坛活动，在接受主持人采访环节聊到美国经济时，他意外提到第一任期间爆发的中共病毒 COVID 疫情。I was told to stay tuned because there's something really bad happening in China. There are bodies laying all over Wuhan, right around that certain building that we talk about. 尽管川普没有明确提到武汉的那栋大楼是什么，但他过去多次公开表明病毒是从实验室泄露的。白宫官方网站也在2025年4月18号发布专页，宣布实验室泄露是 COVID 疫情的真正源头，并批评联邦机构与部分专家在疫情爆发期间误导公众。I always said it came from Wuhan. It did come from Wuhan. And they were body bags. We saw it by satellite. And they said there are strange things happening in China. And so it began. And we ended up with the COVID and the whole world suffered. 2020年1月23号，武汉宣布封城。1月31号，川普政府就顶着压力颁布了对中国的旅行禁令。这一政策在当时饱受争议。川普是疫情初期美国决策的当事人，所以他的话呢，就代表了当时美国政府对这个疫情的了解情况。我们知道呢，中美之间呢，关于这疫情，中共方面是做了一些通报的，但是这个通报不充分，而且里面有掩盖事实、编造数据，对美国进行了误导。但是川普当时呢，他们有自己的情报，特别是他的那个副国家安全顾问伯明，在中国做了多年的记者，有自己的人际关系渠道，就是了解到一些中国的当时疫情初期的一些关键信息。外界指出，川普在讲话中无意间揭示了关于疫情的重磅真相。这也是川普第一次作为美国官方公布当时武汉的大规模死亡事件的出现，所以川普这次讲话虽然是随机讲的，但是一定有巨大的价值。中共的谎言呢，就是不攻自破。川普提到，在他第一任期的头2-3年里，美国经济达到了前所未有的程度，后来突然就爆发了疫情。
给川普提出来，在达沃斯这么讲，其实也可以看到，就是对整个世界经济发展的威胁，很多情况下不仅仅是简单的人们自己的这个经济发展计划呀，各种经济模式的问题，其实也有更大的看不见的手。所以，如果人类社会还会面临大的灾难，那对经济的冲击，人们做好了准备，有没有从 COVID 中吸取教训？有没有想好，如果中共再一次作恶，那么对这个世界会带来新的什么样的冲击？新唐人电视台记者易静、秋月采访报道。川普总统今天在达沃斯论坛上敦促俄乌双方尽快达成和平协议，而美方代表本周四，就是明天将前往莫斯科。不过呢，美欧之间围绕格陵兰岛的纷争似乎盖过了对乌克兰问题的关注。原本计划敲定的乌克兰战后的繁荣计划也被迫搁置。北约秘书长吕特警告说呢，切勿转移焦点，乌克兰问题才是首要问题。It's a bloodbath over there. And that's what I want to stop. 美国总统川普周三在达沃斯峰会上提到核武战争时表示，1个月内就有近3万名士兵阵亡，他想阻止这场杀戮，避免更多的年轻生命死去。I think Russia wants to make a deal. I think Ukraine wants to make a deal. And we're going to try getting a deal done. I believe they're at a point now where they can come together and get a deal done. And if they don't, they're stupid. That goes for both of them. 周四，川普的特使威特科夫将前往莫斯科，就乌克兰问题会见普京。We plan to discuss peace in Ukraine and Russia. How do you think it will go? I'm hopeful. I'm hopeful that all meetings will go well on that subject. We need a peace. 尽管俄乌和平进程还在推进，但有关格陵兰岛的纷争似乎打乱了节奏。英国金融时报周三报道，乌克兰、欧洲和美国原计划本周在达沃斯世界经济论坛上宣布达成8000亿美元的繁荣计划协议，但由于格陵兰岛问题在欧美间引发争议，导致针对这项乌克兰战后经济援助计划的商议被迫延宕。此外，关于乌克兰战后安全保障的最终方案似乎也没能如期敲定。Якщо формат Давосу це забезпечить реальні результати для України, Україна буде там представлена. Нікому не потрібна пуста політика та розмови без результатів. 北约秘书长吕特警告说，不应该因为格陵兰岛的问题忽视了对处境困难的乌克兰的关注。他强调，目前乌克兰问题才应该是优先事项。Ukrainians do not have enough interceptors, have enough American gear particularly they need because it is not any longer available in Europe for them to defend themselves. So this focus on Ukraine should be our #1 priority. And then we can discuss on all the issues, including Greenland, but it should be Ukraine first because it is crucial for our European and US security. 清晨，当一道道晨曦从天边射出，意味着乌克兰民众又熬过了一个黑暗又寒冷的冬夜。截至周三，基辅仍有1半以上的地区断电。А зараз все виходить на второй план, надо, щоб було тепло. Такі прості речі, світло, тепло, але дуже важливі. 由于俄军本月对能源设施的大规模空袭，目前已经有约60万人逃离基辅。新唐人电视台记者易静综合报道。川普总统周二表示，他为加沙和平进程所设立的和平委员会未来可能会取代联合国。他还批评说呢，联合国在他解决的全球8场军事冲突中几乎没有提供任何帮助，但他并未呼吁解散联合国。到目前为止，已经有至少25个国家的领导人接受了川普总统组建新群的邀请。Do you want your Board of Peace to replace the UN? Well, it might. I mean, the UN just hasn't been very helpful. I'm a big fan of the UN potential, but it has never lived up to its potential. 川普在其第2任白宫任期的第1年，宣布自己解决了全球8个武装冲突，包括以色列与哈马斯、印度与巴基斯坦、柬埔寨与泰国的冲突。The UN should have settled every one of the wars that I settled. I never went to them. I never even thought to go to them. They should be able to settle those wars. They don't. I believe you got to let the UN continue because the potential is so great. 联合国安全理事会于去年11月中旬通过一项决议，授权和平委员会及其合作的国家在加沙建立一支国际稳定部队。根据川普总统的计划，这个委员会最初主要负责监督加沙的临时治理架构，未来可能扩大到其他地区的冲突。
以色列总理内塔尼亚胡周三在社交平台 X 宣布，他接受川普的邀请，将加入和平委员会。川普总统的特别特使史蒂夫·威克特福周三表示，目前已有多达于25个国家接受邀请加入和平委员会，其中包括阿拉伯联合大公国、巴林、埃及、阿塞拜然和亚美尼亚。北约成员国土耳其及匈牙利也同意加入。挪威和瑞典已经拒绝了邀请，而意大利经济部长乔尔杰蒂则表示，加入似乎问题不少。法国也拒绝了邀请。川普表示将对法国葡萄酒与香槟加征200%的关税，除非巴黎改变决定。加拿大表示原则上同意，但细节仍在协商中。英国、德国和日本等美国主要盟友尚未公开表态。乌克兰外交部则正在研究这项计划，但总统泽连斯基表示，在经历4年战争后，他很难想象与俄罗斯同坐任何委员会。白俄罗斯总统卢卡申科周二已经签署协议，加入和平委员会。这是白俄与华盛顿在多年国际孤立后改善关系的最新一步。Мы высоко ценим, что американская сторона видит Беларусь, и это прямо обозначено в тексте обращения, как государство, готовое взять на себя благородную ответственность за построение прочного мира и вести за собой силой примера, инвестировать в безопасное и процветающее будущее ради грядущих поколений. 新唐人电视台记者刘佳佳，美国报道。周三，日本奈良地方法院就前首相安倍晋三遇刺身亡案作出了一审判决。45岁的凶手山上彻也被判无期徒刑。法院表示呢，此案对社会影响极其重大，难以从轻量刑。检方则形容此案是战后前所未有的严重的暴力事件。山上彻也是否会提出上诉，目前还不得而知。日本奈良地方法院周三就前首相安倍晋三遭枪击身亡一案作出一审判决。按检方要求，45岁的被告山上彻也被判无期徒刑。去年10月首次开庭时，山上承认犯下杀人罪。案件的审理焦点集中在量刑，而关键是被告的成长背景与犯案动机的关联性。检方称，这起枪击事件是战后历史上前所未有的极其严重。辩方则以被告的家庭遭遇为由，请求判处不超过20年的监禁。合议庭最终认定案件对社会影响重大，难以从轻量刑。山上的辩护团队在庭审后表示，计划与被告商议是否提起上诉。回顾这起事件，根据判决书，被告山上于2022年7月8号上午在奈良市近铁大河西大寺站前街头持自制枪支，连续2次发射多枚子弹，射杀正在演说的安倍。法官指出，案发地点人群密集，周遭民众也面临被榴弹击中的高度风险，而被告精心策划犯罪计划，自制枪支具有充分杀伤能力，因此驳回辩方对违反枪炮刀剑法罪名的抗辩。庭审显示，山上因为母亲陆续向世界和平统一家庭联合会捐献约1亿日元，导致家庭经济困难，对教会怀恨在心。他最初曾计划袭击教会高层，最后将目标转移至他认定与教会有关联的安倍。法院认为，被告成长经历的不幸不足以构成大幅减刑的理由，并强调对生命的轻视不可原谅。根据日本每日放送报道，安倍遗孀安倍昭惠表示，随着判决结果出炉，丈夫离世后漫长而艰难的日子终于告一段落。她希望被告正视自身罪责，承担后果。而判决当天坐在旁听席的民众也看法不一。僕は甘いなと思います。判決が甘いというよりも、そもそも検察側の求刑が甘いなと思います。というのも、やっぱり憲政史上最長の総理大臣をああいう形で殺めたというんであれば、僕は死刑であるべきかな。刑は軽くなるんじゃないかと思ってましたから、はい。死刑になったらとんでもない話です。根据日本法律，一般来说，造成至少2人死亡的谋杀案被告会被检方求处死刑。安倍曾2次出任首相，是日本史上在任时间最长的首相。被暗杀时67岁，他生前是美国的坚实盟友，力挺台湾，提出台湾有事就是日本有事，也是日美同盟有事。安倍的影响力持续至今，日本首相高市早苗就是安倍一手栽培的，他被视为安倍晋三的政治遗产继承人之一。新唐人电视台记者郭约西综合报道。美国国会众院拨款委员会周二公布法案，拨款10亿美元以强化台美安全合作。
另外，参院外交委员会呢，本月29日将审议多项法案，其中有4项都和台湾相关。美国联邦众议院拨款委员会公布金额达8392亿美元的国防拨款法案，并透过声明表示，法案依据总统川普提出的预算请求，拨款10亿美元用于台湾安全合作倡议，另外拨款1.5亿美元用于替换提供给台湾的国防物资及相关费用的补偿。另外，美国联邦参议院外交委员会29号将审议多项法案，其中4项涉及台湾，内容包括强化台湾周边海底电缆安全，以及确保在突发情况下能源运输能够抵达台湾。其中，台湾主权象征法案是去年10月由共和党参议员提出，目的在推翻前总统奥巴马时期的禁令，让台湾官员与军人能于官方场合展示中华民国国旗及相关标志。还有台湾盟友基金法案，提拨一笔3年期共1.2亿美元的基金，供行政部门援助台湾遭受中共施压的邦交国与非官方伙伴。新唐人亚太电视黄亮简、陈思琪整理报道。周二，川普总统在接受采访时对伊朗当局的暗杀威胁做出了严肃的回应。他说，伊朗如果再敢搞暗杀，整个国家将会被从地球上抹去。周二，川普在接受 News Nation 专访时表示，他已下达明确指令，伊朗若再敢搞暗杀，整个国家将被从地球上消除。Well, they shouldn't be doing it, but I've left notification. Anything ever happens, we're going to blow the whole country is going to get blown up. I have very firm instructions. Anything happens, they're going to wipe them off the face of this earth. 此前一天，伊朗武装部队发言人公开对川普总统发出人身威胁，声称任何针对伊朗最高领袖哈梅内伊的袭击都将触发圣战宣言。当天，川普总统在回答记者提问时表示，正在密切关注伊朗的局势发展。I want to ask you about Iran. Is the military option still on the table? And can you assure us that the killing in Iran has stopped? So with Iran, they were going to hang 837 people, and I let them be known that, and we let them know that if that happens, that will be a very bad day for them. And they decided not to do it. They didn't hang the people. I can't tell you what's going to happen in the future, but supposedly they've taken that off the table. 川普总统曾多次警告伊朗当局，若继续在街头杀害或处决示威民众，美方将进行干预。目前，伊朗的民众抗议已进入第24天，伊朗国内局势仍高度紧张。周三，在伊朗首都德黑兰街头，仍可见受损的汽车与建筑，一排排烧毁的大巴车停放在广场上。根据人权组织 Hrana 核实的数据，伊朗当局对这场全国性民众抗议的镇压，已造成至少4519人死亡，另有9049人的死亡案例仍在核实中。据多家媒体报道，死亡人数可能已经突破2万人。在已确认的死者中，抗议者为4251人，未满18岁的儿童33人。由于伊朗当局实施的全国性断网，估计实际死亡人数可能更高。新唐人电视台记者赵凤华综合报道。好，下面是今天的国际聚焦。美国商务部长卢特尼克日前警告，韩国与台湾芯片商若不在美国本土扩大生产，未来可能面临高达100%的关税。韩国总统李在明表示，韩国与台湾芯片的市场占有率超过80%，美方此举恐因成本转嫁，最终导致美国芯片价格飙升。1月20日，美国人工智能公司 Anthropic 执行长阿莫代伊在达沃斯警告，美国不应向中共出售先进 AI 芯片，此举关乎国家安全，恐削弱美国多年领先优势。他警告，放松管制如同高风险技术外流。此番言论正值美方有条件允许英伟达恢复部分对中共出口，引发关注。日本首相高市早苗近日指出，国际局势日益严峻。他点名中共在台湾周边军演及以经济手段迫使他国屈服，强调需强化安保。高市于19日宣布解散众议院并提前大选，主张以日美同盟为核心，提升国家情报能力，深化自由开放的印度太平洋合作。1月19日，阿富汗首都喀布尔一家中餐馆遭自杀炸弹袭击，造成至少7死。伊斯兰国 ISIS 阿富汗分支宣称，因中共迫害新疆维吾尔人的政策而锁定中国公民。专家指出，中共涉疆政策及“一带一路”在伊斯兰地区扩张，使中国人员与中资项目成为极端组织攻击的目标，安全风险已长期化。
但北京当局仅要求查明真相，并无意加入国际打击 ISIS 行动。美国国家气象局日前警告，纽约地区本周将迎来入冬以来最寒冷的天气，多股冷风来袭，气温骤降，体感温度恐降至摄氏零下17到18度。纽约市府发布寒潮预警，呼吁民众减少外出，做好防寒，并加强无家可归者避寒安置。美国加州商业航太公司 West 近日宣布，其全球首座商业空间站 Haven One 的发射将延至2027年首季。该公司已于2025年完成关键结构测试，并成功发射无人示范太空船验证系统。Haven One 将为独立运作的载人空间站，以接替预计2023年退役的国际空间站。周三，美国国土安全部发布声明，当天早上在加州康普顿的执法行动中，逮捕了来自萨尔瓦多的暴力犯罪的非法移民卡巴洛。另外，周二美军在加勒比海又扣押了一艘利比亚籍的油轮，这是川普政府控制委内瑞拉石油出口以来所拦截的第7艘受制裁的油轮。在逃避逮捕时，莫兰卡巴洛用车辆冲撞特工，一名特工出于自卫开枪。莫兰卡巴洛没有中弹，试图徒步逃跑，但最终被逮捕。行动中，一名 CBP 官员受伤。国土安全部周二宣布，在2025年，美国移民和海关执法局共逮捕约7000名帮派成员。这些罪犯被判定犯有谋杀、贩毒、人口贩卖和劫车等罪行。另外，还有43305名潜在的构成国家安全风险的个人被捕。1416名已知或疑似恐怖分子被捕，其中1392人被驱逐出境。国土安全部长诺姆表示，自川普总统第2任期以来，约300万非法移民离开美国，其中220万自愿离境，超过67.5万人被驱逐出境。南部边境的芬太尼贩运比2024年同期减少1半以上。他还指出，国土安全部已在明尼苏达州逮捕了超过1万名有犯罪记录的非法移民。川普总统周二表示，美国将很快针对陆路运入美国的毒品行动，因水路运入的毒品数量已大幅下降。墨西哥安全部长哈夫奇表示，墨西哥已向美国移交37名贩毒集团成员，回应川普政府打击跨境毒品犯罪的行动。这些人都有美国待决的刑事案件，他们被描述为高影响力罪犯，对国家安全构成实际威胁。周二，美军在加勒比海扣押了一艘名为萨吉塔号的利比亚籍油轮，这是川普政府开始控制委内瑞拉石油出口以来所拦截的第7艘受制裁的油轮。美方官员表示，扣押油轮是为了筹措资金，用于重建委内瑞拉受损的石油产业，并恢复其经济。周二，委内瑞拉临时总统罗德里格斯表示，该国已经收到来自石油销售的3亿美元资金，这是川普总统宣布的涉及5000万桶原油供应协议下的首笔收入。据报道，美国国务卿卢比奥预计下周将首次公开向国会议员就美国在委内瑞拉的行动发表说明。新唐人电视台记者刘佳佳，美国报道。神韵新纪元艺术团将于台湾的巡回演出，在各地都出现了观赏热潮。本周四呢，神韵将在嘉义一连上演5场演出，而门票早早就已售罄。嘉义县长翁章良特别颁发感谢状，感谢神韵带来的精神价值。感动的掌声环绕剧院，神韵艺术团在台湾各地巡回演出，几乎场场爆满。22号即将在台湾巡演第6个城市嘉义登场。嘉义县长翁章良特地提前代表县府颁发感谢状，感谢神韵为南台湾观众带来世界顶级艺术飨宴。神乎其技啊！那对于整个那么扎实的一个训练呢，那实际上很多人都叹为观止。那非常扎实的训练呢，跟中国的相关的传统文化艺术啊，那展现的非常的到位。那而且把很多的这种所谓科技啊，也带到整个舞台的表演，那确实让很多人啊在看的过程当中啊，那感觉到非常的惊喜。翁章良与神韵艺术团主持人深入交谈，了解神韵在世界巡回演出的成就与遭中共迫害打压的真相，深表感佩。神韵在传播的那这个真善人的相关的这些精神，那我想透过这样的艺术文化的表演里面。在世界里面去做传播，它也带给大家很多的精神上的这种交流，所以非常感谢。那也欢迎神韵继续到嘉义来做相关的演出。
神韵艺术团在嘉义5场门票已经提前完售，主办方应观众要求特别加开座位。神韵在嘉义场结束后，将会在台北、台中演出，回应粉丝期盼。新唐亚太电视叶喜宏、方雅贤、林佩云，台湾嘉义报道。承传传统，匠心独具，普瑞堂玄宝黑参，精选韩国优质高丽参，历经2260天。9蒸9曝手工制作，富含人参皂苷，去除燥火，滋养身心。普瑞堂玄宝黑参再现生命活力。点击视频下面连结，输入 NTD999即可享受全球免运费。